好，那亲友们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是怎么样从乡下回到墨尔本，然后又从墨尔本回去乡下的。这个是算是华人宇宙中心吧之一 ，Grand Waverley。然后呢，从这里搭火车，票价7.2块，周末，周日10块。是最近工党呢，就是为了讨好人心吧，然后呢，就是把火车票的价钱降低了，所以我是受益者。但是受益者的钱都是来自所有的纳税人。以前是31块，所以我回来墨尔本还有回去乡下来回是62块。现在呢，如果是周末的话呢，那就是17块啊，省了蛮多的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宇宙中心 Grand Waverley 的火车站的样子。这里很多好吃的，推荐大家过来这里。这个车呢，就是来看一下我们的中国的地铁，我们是就是城市郊区到市中心的火车。OK， 然后呢，按一下门开。进去，然后呢，星期天差不多是我可以独享一列火车。今天是父亲节。我一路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的桥跳遍天南和地北，
果迎着风就飞，俯瞰这世界有多美，让烦恼都灰飞，别去理会自我极危。